如果你是一个旅游只知道吃的人，那一定要来顺德。顺德我来也，先来一份顶配酸辣牛肉窝蛋煲仔饭，有点小贵，但肉还挺多，胶底锅巴嘎嘣脆，速战速决。下一站来维苑饭堂吃鸳鸯蛋挞，咖啡味好特别，好嫩哦。这个被树挡住的甜品店，很多明星过来吃过的老字号，龟苓膏配椰奶，浓郁回甘，好好吃。马来渣渣我也爱，饱着肚子来逛逛金榜上街，短短几百米聚满了传统小吃和网红小吃，就是商业气息和烟火气息都有。这里价格虚高，买了瓶水牛奶尝尝，奶香浓郁，但对我来说有点甜了。从这儿往上走就是华盖山站到了，10分钟就能登顶，我又可以了。在这儿俯瞰大梁区，有种小梨泰院的感觉。消食结束，赶紧来吃一顿粥底火锅，腌死油条、白贝和牛肉。哇哇哇，好鲜好嫩好爱，粥糊底了，越煮越香。搞杯清爽解渴的柠檬茶，去清汇园喽。逛下这里精致的岭南特色园林，然后就是拍照拍照拍照。好多鱼啊，又看饿了，出来吃个龙眼炸猪肉、香芋猪肉，我更爱这个脆脆沙。打车过来吃排骨饭了，申请加入群聊，好像在吃席。锅铲上菜第一次见，别管了，好香，又嫩又入味，我一滴油都不想浪费。突然下这么大雨，哪也吃不了，才怪！我来吃银记了，招牌椰汁桃胶和牛奶炖蛋，真的很好吃，浓郁也不腻。是太阳喽，先到新永电影街的小河边转转，再走来渔人码头看晚霞。哦 ，Lisa， 路过明星饼屋，买了盒糯米糍蛋糕，我也不想买，可是它会拉丝哎。顺德的最后一顿必须安排鱼生，鲜甜料多，好好吃啊！老广引太会吃了，还有焦脆的炸鱼块和鱼片粥，肚子快爆炸了。这个蛏子实属点的有点多余了，剩的真好吃。打车回武汉喽，下次再来。